我们就从淘汰最多的2号先出场，欢迎2号。可以耶，他很不像会拍这种照片的人哎。你为什么？为什么那张照片？要在我后面拍照？这是你？照片是总共5张的最后一张，然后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选那张。你看，很过分哎，陷阱，对，陷阱，踏入陷阱了。你们懊悔了吧？对不起，现在也没办法重来了，你不错了。对，然后选，我就刚刚就提醒你们，搞不好是他们制作单位陷阱，你们就没有人要相信。结果淘汰了一位这么可爱的，可爱耶，可爱耶！我觉得我怎么好像比你们还生气？对，而且我幻想他那张照片，我以为他是穿什么制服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以为是高中生的感觉，高学生感，高大学T 啊。哦 ，Alex， 你是做什么的？我是猎头顾问。猎头顾问 ，Hunter。哎，这个职业很会沟通，很会沟通，还蛮不错的。这是很有前途的行业。对啊，好后悔啊！多高？我177。你看，身高也很。谁淘汰了？是谁？我们3个。是谁淘汰他的？所有人嘛。不是买照片要好好拍嘛？怎么会这样？你单身多久了？2、3个月。才2、3个月。谢谢。为什么会分手？因为我们就是相处起来很像兄弟，然后之后也是很有那种家人的感觉。那是什么机会看对眼？有一天在喝酒的时候，然后那时候放了一个周杰伦的歌，然后就看对眼。歌？应该是7里香吧，我记得。7里香？这跟看对眼，他应该是有关系。就一起唱歌啊，然后就看着他，然后就看出感情了。有点类似啊。第一位大家就后悔成这样，该不会下一位你们就直接就可以离场了？你们就可以直接结束了？会不会下一位直接换发型？我觉得不可能哎。不好意思哦，就要麻烦你去一下淘汰区了。好，卖给我们，谢谢。好舍不得他哦，很优这样，很优这样，对呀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你们下一 round 真的要想一下制作单位的心机。我觉得我们可能要逆向操作，对，逆向的。对，我们来看下一个被淘汰的是谁？5号，欢迎。为什么你是日系潮男啊？来，请在这边请。日本人，你是日本人吗？看起来很像吗？超像的，超像哎！而且你讲话也有点像。我平常是住在东京，然后今天刚好有机会回来，就来玩一下。再来玩一下。对。那你有没有很失望？我们没有人就被淘汰。对啊，其实预想之内了。你是在发抖吗？对，我很难过。很难过。我发现我真的再也不相信爱情。我告诉你，就是那个文章偷大的发文吗？大发文哎！什么不相信爱情？那大家就觉得那女生来，因为冷气很冷吧？没有，那个其实可能要解释一下，那个其实是我社群里面拍的一个搞笑的影片。哦。然后我不相信爱情只是文案。哦。那是配这张照片吗？那它是影片截图的。是影片。那影片是什么内容？就是我在日本超市看到一个牛奶，然后上面写它是爱情治法。然后我想说，就拍一个，就是把这个牛奶灌爆，然后去跟路上一个女生告白，看她会不会成功。然后就失败，变爱情智障。很可爱哎。大概就是这样。怎么样？淘汰这一位，原来如此。哇！不是啊，不要再，不是啊，感觉对，去东京可以那个。很会，他带我们，感觉很有趣，感觉是跟他在一起会开心的，幽默风趣。好了，那谢谢你，不好意思要进入我们的淘汰区喽，好不好？不会，我也不知道，这是小姐姐们的决定啊。那我们就是看一下第2 round 了，看一下他们的交通工具是长什么样子。来，1号。哎呦，一台车，国产车。3号的是悠游卡，通勤族，通勤可爱。对。4号的呢也是车子，
哎呦，有牌子的哦，进口的，名车哦。6号这是什么意思？走路双脚，就是平常都是用11号公车就对了。对，哦，好。走路上班的那种。哎呦，7号，去哪里7号也是大家知道的品牌的车子。那8号，这个是我也有那种小包包。这个嘛，也是悠游卡吧？哦，对，哦，也是悠游卡。那是 LV 的。对，但是它还有一个可爱的吊饰，还有一个粉红色的玉手，粉红色的。你们很肤浅。看到 LV 的那个不是，就是他特地带他的小包包来，但是他用 LV 装我没有说，他特地用那个装的，这样就有加分是不是？还好还好。好，那你们要抉择一下咯，好不好？我们这一round淘汰1位就好。好难哦。经过刚刚的经验，我们还是不要随意的断定，真的一定有陷阱。对，我觉得不要冲动。对，不要冲动。所以你们好好思考一下，这次只有1票哦。真都觉得6号哦，所以你们好好想一下。要淘汰1号的请举手，没有哈？可以了。好，要淘汰3号的。已经第2round，你们还在看照片，你干嘛这边照片选就好了。好，善珍淘汰3号1票哈。那4号、6号11路公车的2个，那就拜拜啦。虽然有幽默感，可是很辛苦。好，那我们6号是谁？艺术型男。那我们现在要请他出场喽，好不好？看你们会不会后悔。欢迎我们的艺术型男。哇！现在被我们整个拔起来。你今天真的是走路来的吗？对，我今天走路来，所以我很早就出门。哇塞！快好时间。这是你自己想的吗？鞋子拔下来？对，我刚刚来这边的时候想的。对，有点洒脱。对，可以，你穿回去。那真的去很远的地方，你怎么办？用跑的，比较快。我可能还是要借助一些交通工具啊，就是要搭车这样子。你今天从哪里走过来？我今天从我先搭捷运，然后再走路过来，这样子。就是捷运啊，有卡，对啊，吓到对啊，这样走很远。我这边就是想说比较常走路，因为有些地方我是要顾工地，因为我是室内设计师，然后我会就是用走路的过去，因为有些工地比较近，所以我想说，用散步的意思来去鞋子来去代表。你现在是告诉他们说，看吧，我后悔了吧？我是室内设计师你们居然把我淘汰了是吗？我看后面来宾也都是很厉害的，有些是老板。不能透露，不能透露。有些老板我觉得还蛮厉害的。那你第2round就被淘汰，你有没有很失望？多少还是有点失望。你们会跟来跟去，跟着这个领域啊？不是，难怪我们单身。对，难怪这样那么久，坐在这里眼光好差，乱选。跟我会坐在这里。现场哪一个小姐姐是你喜欢的类型？觉得是婉婷姐姐。因为现场都可以选，对不对？对，现场他没有淘汰，他没有，还要淘汰他，没事啦，在那边休息好了。就是早说嘛，我也帮他留个名额就可以选择。对啊，要不然都是你们在选，那主持人要干嘛？对呀。好啦，欢迎你来啦，但是不好意思，第2round就被淘汰了。哦。好，希望下次你还有机会参与我们的节目。好啊，再跟其他的姐姐好好联谊一下。好，期待有机会再。好，谢谢，欢迎。来，请进我们的淘汰区。我觉得前面几位好残酷，好残酷。